我说了你可能不信，其实我是你的外太孙，外太空的孙子。 我祖宗这么风流吗？一片一片一年一年，又是新一出。你看您就是食欲不佳。爷爷抱太奶香，叔叔婶婶来报道。弟弟叫妹妹闹，嘻嘻哈哈乐逍遥。祖宗，这上面什么意思？你真不懂吗？ 一三一四啊，二七啊，滚！爸爸的弟弟叫叔叔，爸爸的哥哥叫伯伯，叔叔伯伯万事顺意，财源滚进安定吉祥。妈妈的姐妹叫阿姨，妈妈的兄弟叫舅舅，阿姨舅舅年年有余，步步高升齐刚刚。舅舅的师傅是爸爸，舅舅的媳妇是舅妈，三代同堂其乐融融，家和团圆多轻松。你更爱我。 祖宗十九代，大年初一，恭候大轿。